对1999年演出较大的日本电影完全弃约，第9集自七伫咧日本就被放送啊。不过，这出电影有98%以上的景致，拢伫咧家己大拿的历史建筑万国戏院所翕的。日本电影公司为特别感谢台湾的协助，这个月23日暗时也特别伫戏院举办电影放送会。我们欣赏的这个香里我们的这个。也要到电影放送的时间，想要看电影的民众拢是伫咧戏院门口想要入来。这出电影为1999年就放送第1集，即马翕到第9集，而且佫伫大拿历史建筑来翕。为了感谢家己在地协助，27才要伫日本放送的电影，23号暗时就先来家己放互大家看。不管是大只，也是你的迄种的背景遐物件，我拢来帮伊处理安尼，所以较有这个机会，来甲咱大拿这，所以等于看过了后，有五剧剧本，等迄种的疫情过了后，因就会甲咱超时间会来咱遮翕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无法度来到台湾的日本导演，透过网络甲来看电影的民众说多谢。伊嘛透过翻译表示，台湾的宗教甲地方的文化，互伊有真深的体验，嘛真感谢有这间戏院会用完成这出电影。像痴人一样的，就是很痴情的人哦，为地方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戏院，不然我相信没有办法吸引电影公司来。希望到嘉义来拍摄的人，透过网络就可以可能找到这个感觉哈。那未来实际上很多的电影的协助，我们也都会去做相关的处理。那包括有一些微薄的预算，那我们可以做相关的一些补助。家己县政府表示，有愈来愈侪影视作品来到家己县取景，原来嘛已经整理300外个通翕电影、电视的中所资料，放伫咧网络顶面，提供予有需要的单位。希望因透过影视的作品，互更较侪人会当来入捌家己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